多少我多个得个啦？啊，我拿了牙也不过，但是我三岁就来了。哦，我也就五三年养，我也就五年。一八毛的一九五六年正式成立嘛，我一九五年来的呀。侬是跟着衲爷娘一道来的？哎，阿拉爷不会带来的呀。衲爷当时是哪能介过来的？侬哎？没事的呀，但搿么你要带得来我，搿么你共产党还有来嘛？好，共产党进来。搿么阿拉爷死个辰光嘛，我只有十六岁呀。衲爷过来的辰光，衲几岁岁啊？啊？衲爷当时过来辰光，你几岁啊？我。衲爷？阿拉爷我也忘记脱了，反正阿拉爷死个辰光，你是。伊是属羊的呀，伊是几岁过来的？啊，几岁过来的？几岁过来？啊，几岁过来我都忘记掉了。侬也记不到了？记到了。啊，我那个辰光三岁过来，我哪能晓得嘞？阿拉爷死个辰光，我只有十六岁。葛末侬现在上海还去伐？不去了，我没去了，我里向没人了呀。侬上海的房子还有伐？房子有个了，辣阿拉把阿拉兄弟来呀。把咱兄弟了？哎，我上海兄弟来。哦，葛末侬搿能介算下来，侬勿是吃亏了？我晓得吧？哦，搿样子的，葛末阿拉娘嘛也死脱了，阿拉娘死个辰光五月，我已经五十三岁了。葛末早早头就算房子拨㑚兄弟，葛末㑚兄弟应该少许也贴拨侬眼，拨侬眼钞票啊哪能？哎呀，啊，没个呀，一分也没啦。没。搿侬现在户口是八毛岭的，八毛岭啊，上海宝山区呀。上海宝山区。哎，我今年已经七十一了。葛末侬是搿只农场里向退休伐？哎，对个，农场退休。啊，我这。这个，我退休了十一年了，我是一三年退的呀，是吧？一三年、一四年、一五年、一六年、一七年、一八年、一九年、两年、两三年，两三年退了十一年了，退了十一年了，我今年七十一呀。七十一，师傅，侬觉得搿搭等等还可以伐？好呀，我真是习惯了呀。习惯了啦。啊，侬喊我现在到上海去，我也不管你。再讲我现在这个毛病。侬是啥毛病啊？上次抢救了两趟，派人死他抢救过来了。啥毛病呢？我跟侬讲啊，第一个毛病就是老母炎，我小辰光生过老母炎。老母炎死的，只不过我手指头死掉了啊。嗯。这个老根。哦，老公，我现在跟侬讲闲话，讲了蛮好，把侬几乎都拐我，侬不晓得了。哎，侬现在思路还清，蛮清爽的，还可以。哎，哥们，你能不能？哦，那么侬通过啊，老公高血压、痛风，痛风了，这个治不得，痛风抽筋啊，高血压，高血压老公了就是高血压引起的，我高血压结棍啊，这个高的辰光240，跑到190以上看的嘛是，侬觉着搿搭看毛病方便伐？方便呀，我要到上海看。到上海啊！我这个白毛人，不要看这个白毛人出来。啊！讲了难听就不好听，这得你的自由呀。啊！你要弄钞票，毛病看不好。弄挖个井，就是讲挖个井去洗个出来，对吧？死了该进去挖井里头。哎，你是啊，这个侬晓得个了。啊！搿完了，你我再到上海去看吧。哦，到上海。啊，上海啥地方嘞？上海一个大医院，叫新医院。上海有人民医院最大了，干嘛阿拉在那边看吧？是吗？是不是前头一只公交车头乘车子过去的，对吧？哎，我自个乘车子。啊，那五块哩。嗯。那么，那现在八毛岭搿搭退休工资还可以吧？啊，八毛。退休工资嘛，阿拉钞票是上海这个社保局发的呀。啊。阿拉退休啊，退休职工呢是上海社保局打过来的。侬有得多少啊？我现在嘛六千多年。哦，六千多年是讲搿只出生到上海。咾么还有个老太婆嘞，还有养老太婆嘞。哦，老太婆是仁川里的。啊，伊是当地的对伐？勿是啊。伊是江苏的，江苏的，江苏。啊，江苏啥地方嘞？泰兴。啊，江苏泰兴，泰兴呢是小姑娘。
你是一个辰光，文化的七几年里头，大概是不是知识青年下农村嘛？啊，搿毛主席讲知识青年下农村嘛，下到安徽南陵。啊，南陵嘛，就是南陵嘛，找了一个老头子。嗯，我们养了两个小人。啊，搿么老头子死脱了。啊，死脱嘛，后生就跟了我了。跟我一个朋友，是这个金铁路农场的。金铁路。金铁路农场开部门了，跟我这个。跟我两个人呢是同学，你们比我大，我个啊，搿么把老太介绍过来帮我啊。搿侬帮伊是几岁结婚啊？我48岁过结婚还过伊。哦，我结婚了20年也过伊。搿侬帮伊结婚之后是后头自家小人还有伐？没个。哦，没个。小人伊有两个小人，伊带过来两个。两个，读了伊，也不要负担了。两个啥？儿子还是女儿啊？一个女儿，一个儿子。伊也叫侬啥？啊，叫侬啥？伊喊我爸爸，叫侬爸爸。对我蛮好，对侬也蛮好。啊，搿个